用手机镜头记录真实的乡村。大家好，我是快意村夫，这里是莆田的一个镇，很难得看到这种带中式的庭院。在莆田一般是高楼大厦会比较多一些，这种种罗汉松的带中式的庭院是比较少的。两边都是罗汉松，然后它的围墙上方的做的也很漂亮，是一个万字纹的，带一点那个中式庭院的瓦的一个镂空的造型。这边是 一排银杏树，然后外墙一看就是干挂花岗岩的。哇，刚才那个门楼还不是大门，走进来才是大门，这样子的感觉给人很舒服的啊。你看它迎面看过来，这个罗汉松的造型景观非常好，河涧流芳，缩小一点啊。大门也是用的万字纹，然后呢它也是抱骨石干挂石材，唯独这个门的这个中间的这个位置是用的是回字纹，有门铃，你说能进去参观一下吗？天上的云飘动得很快，按了门铃，估计主人不在家。这种门一看就是铜门，价值不菲啊。能用的像这种门的材质的庭院，那它整个房子的造价肯定不低的，但是很可惜主人不在家。抱骨石也很有特色，给我们以往看到的是不一样的，特别是这一排走出去给人感觉特别舒服。大概可以看得动它是两栋的，这边一栋里面还有一栋。从大门出来，沿着这一面都是整个的一面的围墙都是这个老板家的，你只看这个围墙你就能知道它的里面的是什么样子的，是有多大的，这也算是一种庄园的吧。